考这一题的耶。好，追求问题。好，我准备。其实小孩很麻烦的。好，大风吹。来，可以，大风吹。是吗？好，曾经两个字。曾经，可以加曾经吗？不行。不行。现在包括曾经。我好，我可爱，不要。所以觉得小孩很麻烦的人。我想要问一下，这两位不共是因为是小孩觉得我很麻烦。哦，我语一、语五还有老师哥的小孩都很可爱。好，这位，你想问什么？好，大风吹。这题很安全啊！吹有开过汽车的人。我不是，我最高年级，快点，你们没有问题吗？各位中间眼睛在问，各位中间眼睛在问。好，拉开一点啦，你们会跑的啦。好，大风吹，吹超过40岁以上的人。好，等一下。好，小孩，请看，现在场上只剩下谁？好，赶快背。这两个老师平常跑的也跑不快，走路也会跌倒，他们居然可以击败这么多人，有人会骑车的，有人会踢足球的，有人超会玩游戏的。好，所以我们下一题应该要那个残忍一点，对不对？还有吗？